一共8个人去伦敦。前面那个车是港口的引导车。看这个 Ipswich 这个小镇的火车站就是这个样子。等一下我们9点40分哈，就从这边坐火车到伦敦，1个多小时的车程。中途要停3到4个站。这是伦敦火车站，1个多小时吧。伦敦的地铁分布图看着乱七八糟的。The next station is Aldgate. Mind the gap between the train and the platform. 哇，已经有了，赶上个小尾巴，你快跑一跑。我跑过来只看到了一个背影，大家看，这马队啊。对啊，来看马队在那边，我们要从这边超到它的前面去。第一批是个白马哈，大家看到，后边的都是黑马。刚才光顾着看这个仪仗了啊，那这个就是白金汉宫。这个角度看一下啊，等一下我们要走到那个跟前去拍一拍。终于走到这边了啊，要排好久队。大家看，要排好久队从这边过来。反正这个就是白金汉宫吧。全是人呢，人太多了，人太多了。那这边有个大家歇息的地方，也都是人，都坐满了。
话就去那个马场那边，到马场我们再接女王的后花园现在已经对外开放。刚才那个马队就是从这边出来的啊，就从那里边出来的。等一下，我们从这边穿过去，看看能不能穿过去。我们现在就走在这个马场上，都是这种沙石。大家看地上这都是马粪。穿着盔甲，可以绕到前面去。哇，好帅啊！离开哨兵往前走，再看那个尖尖的，那个就是大笨钟。对，装修。有看到吗？啊？这刚刚从地铁站出来，这个地方叫 Tower Hill， 这边有个小城堡啊，不小，很大。这一座桥就是伦敦桥，实际上就是一座桥了。那它旁边的这就是伦敦这个 Tower， 伦敦塔，实际上就是一个城堡。那我们就到了这个桥下的角度，这个角度拍啊，一个整体的伦敦桥。泰晤士河。So you are and I'm loved by you. So I am, so I am, so I am. 瞎鼓的一通，大家看我这个炸鱼薯条就鼓捣成了。因为等一下马上就去大英博物馆，所以呢在这儿补充一下能量。当你不知道吃什么的时候，就吃炸鱼薯条。在这边等红灯。到处这边的建筑都是这样的，绿灯了就赶快走。大英博物馆地铁站到了，
大英博物馆还得找。大英博物馆，我们进来了。门口破破烂烂，大家看进来之后啊，是这样的。中国厅，由各个展间组成的，里面有各种文化啊，各种文物，全部都在这里，大家可以挨个在里边看。官窑的一个瓷器哈，汝官歌君令，这是官窑的，这是汝窑啊。太漂亮了，这是一整套黄三层。这边都是玉器，哇，这个红山玉，坐车回去喽，结束了伦敦一日游。等一下坐车回到刚才那个小镇，再坐交通车 shuttle bus 再回到船上。伦敦之旅一日游，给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感谢您的观看和订阅，下期再见。